哇，来了，大！这个点昨天呢，1个小时给了4口，在傍晚的时候，所以今天呢起早，现在是早晨的5点钟了，早点来，看看早口有没有。瞄中，吸了，来，中了。啊，今天的第1条，没咬中，咬中了，来，哦，这条可以个顶，比上条大。今天的第2条，哎，可以这条。没口了，风太大了，不好钓。走，休息，下午等风停再钓吧。就在这守着了，没有其他的更好的点了。现在是下午3点了，风已经停了，看看考怎么样。哇，这风没有白刮啊！来，第1杆。这草边，很小，有2斤，哈哈哈。我是上午8点钟收的，等了多长时间了？风终于停了，终于来口了。哦。这条大，背不起来了。是，这条可以啊。哦，哈哈哈哈。哇，来了，大！哦，不大，但给口给的很凶啊，真像一条大鱼啊！砰一声，哇，虽然不大，但是真像一条大鱼的感觉啊！砰，你看，这样的鱼多过瘾。口，这就是放线，来。这个可以啊，今天最大的一口。沉。好，往常来讲这算小的，但今天呢，这算大的了。来，休息。比较大。哦，比刚才的要大呀，不错。
不行了，蚊子太多了，咬死我了，把手都咬糊了。撤吧，这里的鱼，大的都已经配对成功走了，小的也都不好钓。就这个傍晚，口还可以，但也都不大，对于目标差得太远。撤吧，去下一站，找更大的鱼去。